环境是很重要。这个网络环境相当于那个国家下水道工程，如果没有下水道的话，没有公路的话，那就自然难行。所以一般教学用途会采用我们的镜像方式。然后我们透过这平板无线网络环境的话，可以走入到现场当中。我现在将这简报透过我们的那个 Air Server 来做一个镜像的一个播放方式。然后这是我的平板方式，然后我可以对学生或对家长做一些简报投影方式。这种方式来深入学生当中来做教学，我不在只限讲台上。好，我今天要分享的是 Google 融到实用学习当中。我相信大家实用学习经验是蛮多的，但怎么多都不够多。就像大学来讲也是一样，不够多。那我想最简单的方式是 Google 它有很多很好用功能。我在实用学习尽量不要改变老师的使用习惯，就用它现有的环境、现有软体去做一个稍微一个带入性跟动。Google 有哪些服务？各位应该有常用过，最简单的东西就是 Gmail 超过1人使用。第二种功能呢，这样看 ，Google 哪些服务超过1人使用？你们一下，猜猜看吧。这样Google 的话，行事历不算，行事历没有超过1人。云端一点，看云端一点，云端一点没错，云端一点大家常用到 Google 表单、Google 简报等等，还有是报名表都是用到这 Google 云端的应用。第三个呢，大家也常用到的功能，每天都看什么东西 ？YouTube 影片对不对？蔡阿嘎，我现在看蔡阿嘎的好笑影片，要一些不让的影片也在放 YouTube 里面，这个也非常一个好用工具。还有一个呢，大家常用到的。地图不算 ，Chrome 浏览器，大家都用 Chrome 浏览器吧 ？IE 很烂，对不对？可是问题上功你就用 IE， 所以 Chrome 浏览器也常用到。还有最后一个最重要的东西，我常在搜寻的 Google 搜寻功能，每个都会使用。但是你会用 Google 了吗？因为我到现在我觉得我太不会用 Google 很多很深层功能。而且在今年度的话 ，Google 推出教育包有付费版的，不是说打广告，是看到相关的讯息。但依然线上就推动 Chromebook 准备导入教育市场，这是一个潮流方式。Google 有哪些功能 ？Google 可以涵盖所有学校校园需求。然后我在学校生活中，我尝试用 Google 导入。我使用电脑课1年级，然后 Google 课程，然后就是体谅老师来教授 Google 课程，来作为行动学习的强烈教育资源训练。我觉得行动学是大家一起来，不是我们个人、咨询组、校长。或主任的事情，是要大家一起来说有点困难，那我们能做多少做多少。好，第二个 Google 用越多赚越多。好，商业版 Google 的话，你去问外面问，我现在露天拍卖看到一个 Google 云端点无限大空间，1年1000块台币卖给你，没办法买，会有危险。你要跟对的厂家来买才好。第三个是 Google 想到的功能想不到的都有，像我们经常看到的就是自动车啊。或者是空拍的一个 WiFi 等等，所以它是蛮先进的它一直不断的创新。今天这 Google， 这是我们一般常用的家用型15G 免费版本，然后也加一些活动的话，可能会增加2G 的空间。你如果想要超过100G 的话，每个月付2块美金，1T 的话是付10元美金。这是一个网络上你查到一个价格。第二个，这是我们以南投国中为例，全校教职员110位，学生1150位，然后每个月10块美金乘1年，大概将近500万台币。整个计算过程我用 Google 搜寻，直接可以帮我完成计算结果。它是个非常好用的东西。这种学校导入 Google Gmail 有什么好处？第一个，容量无上限。我还没用过啦，还有附加答案。不过传统和加档方式25 MB。你如果想要超过25 MB 的话，各位简报资料，只要开功能就可以了。再2条码可以下载完成，这是非常好用的。这个底下是我个人的东西啊。如果有名字的话，我都这样打马赛克，避免资讯被它收集或做一些引用这是我们 Google YouTube。那我把YouTube 转成一个平台。那我曾听阿亮校长说，他们学校做课观察录影，然后我想，这不错录影。可录影要有个影片平台。放哪边？自己加YouTube很累我也没那么多技术，我也不是技术出来的，我用 YouTube 放上去，可以做一个频道，一个分享的东西。左下角是老师他认同我做法，他提供他的教学影片，
他说两性的一个什么多元成家的一个影片分享，然后就很感谢他。或者学校宣导影片都可以放上去，或各位形同学习一些相关录影都可以放上去，甚至 YouTube 可以做影片编辑，你知道吗？可以配字幕、配音乐、剪接，真的会用你手机的所有照片都可以完成，所以你不需要唯一导演。当然，你要比赛的话还是要唯一导演。你如果是说有的话 ，YouTube 够了。我曾经用纸碎花影片就用 YouTube 去做，因为我们校长说，啊，你那一般调就可以做了啊，我就想，哦，好吧，那我就用 YouTube 剪一剪，就销出去了，啊，一样都达到结果。啊，刚好可能那边国中没人在做了，所以有做就第一名了哈。啊，这个 Google 云端硬碟无论无上限都不用讲了，还有妥善备份资料方式，你可以把你资料丢上去，啊，然后还有传统方式更多，电脑、平板、手机一律通杀，连 iPad 啊 Android 都可以使用啊，然后可以用这种方式分享给其他学生啊，这是我自己个人走下的第一空间。我过年曾尝试了用 NAS 哦，去同步上去到8T， 然后曾经听过台中是25T， 还有人跟我讲是2TB 啊。不过我很多账号，我有1万人账号，所以就慢慢试，有用代号，慢慢同步备份。好，现在是我们Google相本我最近在尝试使用，大家都说要拍照，我每次出来研究会拍照。拍照的话，我手机、平板或是电脑相机都可以汇入的Google相本里面。Google相本有好处，它是我的一个储存池。我就部落格挑照片，我拍1000张照片，我取20张放部落格。未来做成果的时候会非常方便，就可以做成果了，只要用搜寻贴上就好了。我尽量简化流程，尽量减少一些行政或是老师的困扰。这是我们昨天拍的照片，我大概会示范一次如何做成果的方式给你看，3分钟就好，比以前更快速。可以再配合其他网络一些达人这种模板放本方式，下面更好看。接下来是我们在Google云多人协作平台，那个我这右下有位挑嘛，你们可以动起来我一开放权限，你可以在这些上面编辑，利用 Google 这个开放的文件方式，也要电子白板，可以做一些简易的一些共笔。可以抽平板，我都走网页式的东西。南投国中在发展教学的时候，不锁定那一个平板，不锁定那个系统，我是走网页式的，其他都不走。那我觉得最好的教学方式用 iPad， 因为它省电，然后耐用，没有问题。我待2年没有人因为平板来问我，省不少工作。比如它是不通是你的问题 ，iPad 不会宕机。顶多讲师他是当过1次机而已，所以我不是讲师，应该是不会当机才对那这个蛮稳定的。那么这是我们班级我们教务处我们那个主任，他形容学多2年之后，觉得很认同Google云端硬碟的东西。我们校会就放上去，就不用催。不过这还不够，我跟他说开封文件，不用催，直接把它分享给那个文书组，他直接拿下去就好了。你没有交，那你就去交就好了。以前传统主任他拿水笔 copy， 然后汇整起来。格式又跑掉，现在不用贴上去就好了。只不过这需要一点时间的适应，可能1年、2年到3年上时间。而有3年修学以后，可以加速导入这个过程。然后都有拥有者或是来源等等，是非常方便的一个过程。接下来是Google 最教育版有这个Google云端教室。我在3年前就是用系统东西推得很不错，木头平台，它可以作业收发很方便，然后可以放教材，还有账号锁定。那去年2014年下半年的时候 ，Google 做云端教室，Google Classroom， 然后觉得非常好用，它可以锁定账密码，收作业很方便，可以评分，它每3个月进化1次，所以买书都赶不上。我觉得 Google 要不断学习，然后每一次不断进化。这是部落格，部落格是我最近2年在做的我常常都会把它丢进去，就延期丢进去，我也没那么多时间。我写部落格只有1电脑。2平板，3网页，4机型，我可以用寄件方式调用部落格，这样多种方式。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东西 ，Google 协作平台，大家一起合作建制网页，大家一起合作拍照片，大家一起合作建网站，这是一个所没有的功能而且完全免费，而且都是非常稳定可靠使用的。这是我们协作平台，协作平台我要推一个人就是我们大国小林启发老师，他的协作平台做得非常好，教学网页可以参考他的网站，他的网站有够漂亮的。避免它的收费网站。这是我架设105行动学习，我先把架构放上去。左上是行动学习网站，就是昨天淑娟老师提的这东西。这是信箱然后国中的一个主网页，
快速栏形式、公共事项拿下等等，通过网站都已经准备好。其实老师有时候想要做，不知道资源在哪边，我把所有档案放好，把所有讲义放上去自己看。万一不喜欢再把它录影，然后我昨天尝试一个东西，利用 Google Handout 录影，我再秀给你看。昨天那个阿亮校长讲的不错，把它录下来。我用平板 Handout 到尾，南投国中的桌机，再用桌机一路录影录下来。然后我以后想说，万一你没办法来研习的话，那么就看录影带，或是用 Live。我真的很忙的话，老师都很忙哦，国中老师要以升学为主。我觉得这蛮方便的，不管学生、老师、学校都可以应用得到哈。接下来是我们 Google 形式 ，Google 形式它有很重要的功能哈，这是我们去年度我们放研习放上去，让老师可以知道，这也不用放研习条了，手一打开就有，它发出研习条。当然这是并奏呢，这理想化是不需要纸的，但是在过程当中可能是并行。还有一个状况，它可以加档 ，Google 云端可以加档，还可以开视讯会议，这是一般比较少用到的，业界来讲都使用 Google 日历来做视讯会议。然后就看到即时通讯哦，这是我跟一些像右伟还是郝老师看谈一些讯息可以加档甚至还可以做一些 Google 云端一点的档应用，有点类似用的感觉一样。不过这是专门视讯会议软体，看到是都有大同小异的，可能是我觉得都是不同面向这是我们 Google Map 那 Map 的话，我之前尝试做那个什么环境教育的那个东西，发现好像不太好用，就稍微规划一下。不过一般地可以用得到，地理它用环境，上面就是环境，都不过20地球，就可以用导游地的方式，不错的方式。还有就或者是大家出国最有用的，事先找好地点，你要下定点，你要有不超几点，把照片文字贴上去。甚至未来你可以把照片直接汇入进去，没有 GPS 定位器、GPS 的记录，还有时间记录。这个是我们个人的旅游是这样的用的那教学上的话，地理可以更广泛使用。这是 Google Chrome 浏览器、高级浏览器，它是很多外挂程式，待会示范外挂有多好用。Chrome 可以直接录影，可以直接下 YouTube， 可以做荧幕截图，甚至可以远端、桌面都可以，可以在家里提供的，应该没有人这么做了。万一研习的话，可以这么做。再一个是远端桌面这是我提供的方式，我昨天模拟一下大家稍微测一下。我现在是用 TeamViewer 的，就是所有的服务手机都有。连那个 iOS 都有，所以不用管什么平台。你只要是大概可能 HTTP 稍微弱一点，它没有办法灌 APP， 那没关系，用网页模式可以用。最后一个，这个公有云的应用就是我尝试把它归纳出来几点。Google Mail、Google Picard 下像 Drive 硬碟，还有 YouTube， 还有左下有 Keep 记事本，大家比较少接触到的，我也才在接触当中。它所有东西 Google 是共用，一起协作。然后首先有类似那个我们的 Evernote， 不过还是觉得 Evernote 比较好用，它各种的响应功能，还有各种的说明都使用。但我觉得反正东西都一样的嘛，你就拿来模拟一下用久就变厉害了。公有云的东西很仰赖网络，那怎么办？外面网怎么办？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所以我想用第二章，就是私有云的东西，接下来介绍私有云的建立。左下是我们这个使用学习成果网左边是我们103学年度的成果网，可以上网查一下，里面东西在里面。那个你们看你看那么聪明，一看就懂了。各类简报讲义都有。右边是我们去年的使用学习成果都放上去。我们再看一下里面东西接下来我是提到私有云的应用，有点像广告文不好意思，这是因为我真是写开箱文因为就是做休息很累。做1年才一个平板而已，我不如写一写，还有东西可以拿，我就写这个。我是有用过，模拟过。那为什么呢？其实有人说，那什东西线那么差，更可以用吗？其实学校用电脑网络我们学校1000多人，我按极端的时候才200、300台而已。真正同一时间上网的话，才60人到100台左右，所以是 OK 使用的。你同一时间不60人全部上去存使用。这是我们的 Google 个人使用，可以买来看，买了不会后悔。我已经叫很多人买过了，几乎都不会后悔。那群晖的话那个会比较稳定，它功能界面像 iPad 一样。这些群晖是专门为 iPad 设计的，它像 iPad 的功能，再有研究的功能。这是它的相关功能读文字所示。详细功能可以参考我后面的分享文。这是我们的那个它有些相关功能，它也相对应的 Google 相关功能 Mail， 还有专门的 Mail， 现在需要它的那个一个安全保存。还有 Google 相本，它的相本分享非常方便，可以上到像 Google 啦，或是脸书等等。
还有它云端一点，还有仿那个Google 的东西，哦，像都有，还有内建木头消费平台，哦，左下还有 Note Station 笔记本，哦，跟那个 Evernote 一样，跟 Keep 一样，所以公有云、私有云都有相对应的东西。我们在校内的话，我以校内网络来是比较通畅，校内跟校外两个比较复杂，校外，对，校外还有公认频繁要使用，所以我今年建立2间行动学习教室，在里面放了私有云、NAS 来做内部的云，来做传输，会比较稳当一点点。这是我们这个，这是我们那个分享文啊，待会网络下来之后就有了，等一下连接。有3台啊，那2台是权威的，一台是华语的，还有另外一台是另外一家，我觉得很大，我就没有写上去了。那个它目前有 Windows 版本的，有 Linux 版本的，有光谱版本的。那我建对就是 S 牌啦，A 牌啦、Q 牌这3大厂还都不错。其他可能要比较认真一点才使用。右下是我整行动学习架构，我行动学习不包括是平板、桌机、电脑都可以使用。我习惯带一台笔电，带平板，然后手机这样就玩。平板不用每个人都拿一台，5台最好了。这样网络就不用吃那么大了，手机可以用，而且每期都要合作学习，不是合作学习，资源越少越显出教学价值。这是我们那个 Google 教育导入啊，我觉得行动学习有时候遇到的现象，万一教不执行之后，是不是就是都没了？所以我觉得应该更实际一点，真正带走的东西是什么 ？Google 的东西，你的手机就在用，你的搜寻看影片都在用。我希望以这来切入，不然学校所有成果展览，我都尽量引用 Google 的东西，影片、Gmail 分享、共笔，都应用这些东西，然后带入这个它的一个新的工作，让新的感觉，Google 真的很好用，新闻学习好像真的带上边的感觉一样。有时候觉得 Google 你的新闻学习好像只是一个给校长发光发亮的东西，是给主任晋升的东西，大家都会这样讲。然后我以前很无奈，会跑校长，那我想说这个是有用途的。那我们学校做行动学习之后，每个都会买平板、买 iPad， 我觉得很实的效果，因为它会让你上瘾。这个东西我们要导入的东西现在时间还有10分钟，卡蹦，然后想说大家玩点活动了就玩这卡蹦。这是逢甲大学，右边是我，左边是我内人。我们去逢甲大学夜市它有个卡蹦的一个 VR 的东西。然后学生们要想新点子，我今天想一些新点子第一个3D 电影第二是 VR， 第3是3轴云台。我是想这三方面的东西。那 VR 的话，有人跟我讲就是某个行动学习的学校的老师说，你可以把 VR 把去年行动学重做一遍，做那个什么蓝田书院导览 VR 环境导览，会更有包覆性、更有融入性。那我这边带来6个跟大家来做分享